新加坡从八月底开始疫情一路攀升，截至十月二号单日确诊连五天飙破2000人，然而当地疫苗接种率可是高达82%。冠状病毒主要只攻击的都是年长者，所以我们现在劝告年长者在这个时候少一点出去。现在政府紧急强化相关规范。From 27th September to 24th October, the size of social gatherings will be reduced to 2 persons. Up to 2 persons can dine in at F&B outlets if fully vaccinated.边境防控也有变化，外国人士必须出示工作或学生证明，而且全都得完整打完疫苗，并将隔离期间缩短为10天。泰国则释出观光宣传广告，因为普吉岛宣布全面开放，旅客只要打完2剂疫苗、14天隔离就能自由活动。Really significant figure: 700,000 people have died.From the coronavirus, and right now only about 55% of Americans have received their vaccines. 美国疫苗进度看来还是停滞不前。加州州长决定开第一枪，只要 FDA 通过，就会强制规定12到15岁所有学生都得打疫苗。TVBS 新闻综合报道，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